哎，你好，你的那个就是警报器的喇叭已经做好了哈。那这个喇叭我们跟工厂进货，它是说这个是防水的，可是呢，它不是，你还是不能对着天空接雨水，或是尽量就是倒着这样子啊，尽量不要沾到，就是不要故意去淋水，这样子比较不容易坏掉。那它的线有2条。一条接正，黑色的接负，红色的接正，要注意哦，接反了会烧掉哦。黑色接负，红色接正，接12伏，我会帮你粘一个标签。那正这边呢，正这边我帮你接一个开关，就是说这一条红色正这一条接一个开关接过来，然后另外一条就直接接到负。那我现在直接接变压器的12伏，我现在已经接上去了，电我已经接上去了。那这个开关呢，把它切到 I 就是通，开关就是通，它就开始播放切到 O 就是关掉，它是 I 跟 O 变化。那我等一下会用这个分贝器测量，我刚刚有量过，大概都是120、110左右的音量那等一下在开的时候声音很大声，我讲话会听不到，所以我现在就直接跟你讲说，等一下要怎么试这个开了就开始一直播，直到你把它关掉，它才停止现在电接上去，我现在是接 DC 12伏，就是摩托车的电瓶12伏那分贝器我把它放在这边，打开那现在要打开这个开关。你刚刚可以看到，大概就是120几在那边跳来跳去这个就是音量的大小。那开关，我开关不要接，就是我只是暂时把它勾住而已。我等一下会用热熔胶把它就是粘一下，就是我没有用那个焊锡把它焊住因为我不知道你线自己要接多长，所以说你自己要用的时候再去接线就是红色这一条接出去。你再自己看现在接多少，你再去接这边就直接接电源，红色接正，黑色接负记得这样子就 OK 了。好。